澳洲墨尔本警方拉了5青年，指他们怀疑受到极端组织伊斯兰国影响，计划下个星期六在当地纪念第一次世界大战的活动上面发动针对警员的袭击。大约200个警员当地星期六朝早采取联合反恐行动，在墨尔本东部市郊拉了5人，全部都是18至19岁。当地传媒报道，警方行动之中，在一间屋入面检获刀剑，控告当中两个人同恐怖主义有关的罪名，另外一个人就被指非法持有武器，其余的正是接受调查。4月25号是澳新军团日，纪念1915年一战期间在土耳其加里波利战役入面身亡的澳洲同新西兰士兵，而今年正是100周年，预料会有大约10000人去到墨尔本参与纪念活动。警方说被捕人士计划在活动入面袭击警员，但就未有证据显示他们会将警员斩首，相信他们是受到伊斯兰国影响。墨尔本所在的维多利亚省省长安德鲁斯说，事件显示当地仍然受到极端主义的威胁。 This morning's operation is another reminder of the threats facing our community, our state and our nation. The threat that comes from violent extremism and radicalization. It's a threat that confronts us all.自澳洲在去年9月加入以美国为首的联盟派战机到伊拉克和叙利亚空袭伊斯兰国以来，当局提升了反恐级别。总理艾伯特说，国民不要被今次的袭击阴谋吓到，继续出席澳新军团日的纪念活动。 ONTV 东网电视新闻台报道。